穆青兄，穆青兄，咱们下一站是去哪儿啊？来，穆青兄，这个是给你的辛苦费，钱不多，这些日子多谢了。哪里，跟着穆青兄是我的荣耀。咱们现在是要去哪儿？咱们俩就此别过，你该干嘛干嘛去。咱们宝藏还没找着呢。宝藏是属于朝廷的，找没找着都跟你没关系，可以走啊。不，穆青兄不行，你是用得着我的。我也甘愿为大内校犬马之劳。那宝藏未能找到，我心急如焚。这可是为朝廷、为苍生、为……行了，你该赚钱去啊！有国忧民的事情不归你管。这样，改日你去顺天府，我请你吃饭。不，那肯定也是我请。哎，谁请都行，谁请都行。你现在马上给我消失！有件事情我想不明白，能不能够请教一下大人？反贼请讲。为什么要把我在浮屠寺里得到秘密这件事情向其他人保密？我说了呀，是为了守住这个秘密啊！要是让别人都知道了，免不了打你的主意，害得我分神了。大人的手下都是内衙的，都清楚同盟会乱党的轻重。如果让他们再知道我得到秘密，一旦被内衙更大的鹰犬得知，我势必会受到酷刑审讯。内衙的手段非比寻常，那是生不如死。我确实不想看到你落得如此凄惨的下场。所以这点我懂。可是大人，您为什么要瞒着王迪宝？自山西之后，你们二人不是一并合作追捕卓不凡了吗？我不告诉王地宝，有一个原因是，他只在乎抓卓不凡，并不太关心密藏。另一个原因，我厌恶北洋。北洋是大清最精锐的军队，大人为何会厌恶？无关其他，只是因为袁世凯。当年戊戌变法失败，跟他背信弃义有莫大的关系。袁世凯逼节告密，导致变法失败，光绪遭禁。是啊，一直培养我的统管察太大人被扣上了反贼的帽子，斩首抄家，而我也因此做了12年牢。北洋是袁世凯一手栽培出来的，虽说他已下野，但恨无及无。我对北洋无丝毫好感。你知不知道，就算袁世凯不告密，你们当年戊戌年的变法也注定会失败。其一，守旧派势力强大，维新派没有实权。当变法触及到守旧派的利益的时候，必被遏制、镇压。其二，维新派缺乏正确的理论指导，康有为的新学伪经考，不要说守旧派反对，连很多开明人士也不赞成的。其三，维新派缺乏坚强的组织领导，只寄希望于没有实权的皇帝和极少数的官僚。其四，变法实施冒进，操之过急，失之过重。其五，变法手段单一，单纯的采取自上而下和平合法的方式。说得好，说得好呀，还1、2、3、4、5。其一，维新派没有实权，你们同盟会有啥？你们连虚权也没有。其二，维新党没有理论，你们又有什么？靠那些禁书传单。其三，维新党没有组织，你们呢？你们就是一群鼠辈，靠谁组织？孙文，他敢露头吗？其四，实施变法冒进，操之过急，失之过重，有你们急吗？先帝只是想变法，你们呢？你们是要变天。其五，变法手段单一，你们又丰富到哪儿去了？除了拼命，你们还会干什么？我再送你一条。其六，像你这样文不能安天下，武不能定乾坤的角色，来多少都是白费，空有一腔热血，不知道往哪儿撒，来来回回就这么几句话，这么一些道理，能说服谁？省省吧！你还看不上康有为和梁启超？那2位宣扬的功力比你强太多了。说话怎么不说了？再来个5、4、3、2、1，滚！无分贫富贵贱，众生皆将平等。曾经有一个人告诉我这句话，
但当时的我懵懂无知。而就在这趟上海开往山西的火车上，我与这个剑客擦肩而过的瞬间，没想到我又再度想起了这句话：每个人都会有过去，就算一个朝廷鹰犬，也会有过去。我叫门三刀，过去在狱中度过了12年。出狱后，我发现世道变了，在这个没名没姓的年份，其实每个人都在做他们自己的生意，不过他们是求生，而我是取义。这年头，好人永远比坏人难做。情深不寿，惠及必伤，所以我本以为我会就这样孑然一身小半辈子。但枪响的一瞬间，我好像又看到了那个背影，那个我念念不忘12年但不敢提及的背影。他的样子很像，走路很像，我看了很久，我知道其实不是他像他，是我想他了。因为想，所以像。但有些事没法再来，就像有些车不能倒着开，时机很重要，来得太早或太晚都不行。这个王地保并不蠢嘛。他当然不蠢。依你所见，门三刀那边不会有什么进展吧？门三刀有头脑有手段，他应该会拿到更多的线索。只是无论如何，他都必须得拿到卓不凡的封印。至于王地保，他对寻宝不积极，对于缉拿卓不凡非常积极。所以，只要王地保咬住了卓不凡，就等于是咬住了线索。只是现在卓不凡下落不明。卓不凡的下一站是京师，但是你不能直接告诉王地保，不然就又太巧了。他现在对你已经没有怀疑了吧？没有了。他有多喜欢你？就像你说的，初恋吧。那通常都是一个结局悲伤的故事。林姑娘，林姑娘，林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慢点。我疼，冷。冷。哦，那我再给你拿2双被子去啊。真的，我手凉。也不是很凉啊。呀，你这还挺有劲儿的。你到底是哪儿不舒服啊？要不然我去给你叫叫大夫吧。老毛病了，就是疼。每次疼的时候，吃点藿香就好了。哦，好，我去给你买啊。来，盖好。昨天那几个人买药材的账你记哪儿了？哪笔账？就是那几个衣服奇奇怪怪的。哦，那几个灵犀的人啊。啊，记了，最下面那个本子上。是有穿着灵犀服饰的人来过你们这儿，什么时候？昨天晚上，来买了些药材，都是些止血疗伤的药。哦，他们住哪儿知道吗？不知道，他们没让送货，直接就从店里拿走的。听他们说，好像着急要走，去京城吧，好像。京城？对，没听错吧？没有，他们连说好几次呢。来，你拿。哎，好，谢了，兄弟。
我说嘛，这2天不见他们，原来早早的就走了。事不宜迟，我们尽快赶往京城。你叫人准备一下，尽快开拔。佳璐，龙池将军确实已经授权，咱们这队人跟着你去追卓不凡，在别的地方都没什么问题，但在京城恐怕有诸多不同。这样，我跟你和嫂夫人一起坐火车去京城。至于咱的兵，我先让他们赶到京郊，在那边的北洋军驻地待命，你看咋样？行。你不想看我的脚，首先给你。干嘛？你那个刑罚使出来吧。又想跟我聊你的革命啊？下回吧，我今天没带刑具。那你先欠着，我先说。你们搞革命的都这么搞笑吗？我想跟你先分析一下思维。其实同盟会的理想，孙先生的理想和你过去参与过的变法维新，在本质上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为了救国强国。假如当年变法没有失败的话，你不是说变法必然会失败吗？我说假如当年变法成功了，那现在大清已经迎来了再度强盛，不会被列强视为鱼肉，也不会有再想要重建国体的同盟会出现，那孙先生也能踏踏实实当医生去了。但确实世间无假如，正是因为当年变法受到皇族阻挠，没能够推行下去，结果光绪不信，你也不信。但是最不幸的是这个国家和百姓，所以孙先生才放弃当医生，不去给人治病，而给这个国家、这个民族治病啊。你的意思是，同盟会和维新派的想法是一样的？宗旨上是接近的。好，一什么一？一根手指啊！你说一次，我拔你一根指甲，你还有9根。真的啊？是你自己说先欠着的，你还可以接着说。又或者是刚刚那一次我送你了，咱们俩聊聊菩提风。一根就一根，我还有9根，我加上脚还有19根，还够跟你聊19次。说来说去不都是那些车轱辘话吗？有什么用？你要真觉得手指甲、脚指甲长你身上你难受，你就接着说。刚刚那根也算我送你了，好吧？你还能说20次。你要是送我的话，那我就再多说2句。你还是先听我说2句吧。柳林，你好歹也20好几了吧？看你这细皮嫩肉的样子，家里应该过得不苦吧？你还能去留洋读书，家里应该也不穷吧？我虽然不知道你爹娘是干什么的，但是你爹娘养你供你，肯定希望你活好吃好，将来给家里挣面子，回头嫁一个好人家。可你跑去干什么了？你跑去搞革命了，你的下场会是什么？被我削去了手指甲和脚指甲，回头再把你给砍了。我知道你不怕死，你不怕死是因为你没死过。我估摸着你都没怎么见过死，我见过。我告诉你，我见过之后，我怕，真的怕。我见过。又是你那些同志是吧？我爸、我妈，还有我哥。其实我们都见过，你的先帝、你的上司，和你一起参与变法的人，还有你师父，他们都是因为变法而死。你会因此害怕变法吗？今天就送这么多，你可以滚了。穆青大人，你真的不是寻常的鹰犬。你不是天下第一剑客吗？一个寺庙看门的就能把你打趴下。要是内务府找到了密藏，你这一趟不等于给人家做了嫁衣吗？王爷训斥够了吗？快给王爷请罪！如果仅凭一封宝图就能找到密藏，
那内务府早在100年之前就找到了，何必等到现在？而且我拿到东西之后走的每一步都是对的，每一步都提前于内务府。我们找不到，他们也未必找得到。而且我还获得了一个重要线索，就是这宝图一共分3份，缺一不可，并且还需要一份口令。就算我们有了宝图，没有口令，依旧打不开秘藏。现在门三刀手里有一份，我手里有一份，无论是他杀我抢图，还是我杀他夺物，我们都打不开秘藏。所以此时此刻还谈不上谁给谁做嫁衣。至于天下第一剑客，我以前以为我是，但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不过王爷也请放心，我以后依旧会剑苗天下。现在我跟门三刀手里的筹码对等，但只要内务府不放弃追查宝藏，我就有机会有把握抢他的宝图。但就算拿到了，也无济于事。这第3张宝图线索全无，所以我此次回京就是为了获得更多线索。王爷要是训斥够了，还请王爷好好想想，如何能提供线索，让我再继续查下去。这个你放心，我会找一些线索给你。多谢王爷，多谢王爷恕罪。此次寻宝之旅艰险异常，远超出之前王爷跟我所描述的。我原本笃定可以轻松完成任务，但现在看来将会十分艰难。我也确实没想到，这宝图还有3份。看来此程要比预想的要波折。而如今我门里门徒也损失了很多人，所以我希望王爷能够提高报酬。除了我们之前约定好重建荣天剑派总坛和册封天下第一剑派之外，我还需要得到一些抚恤，来安慰那些死去的门人。这个不用你说，死去的人必然要重恤。我还需要提前预支一部分报酬。如今我满门上下都为了寻宝奔走，已无其他营生。这从南到北，从东到西，吃穿用度，雇车租马，处处都要钱。现在我们已事事拮据，所以还请王爷您能够预支一部分报酬。哦，你还有其他营生啊？人总是要吃饭的，总得有个营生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做的是押镖。天下第一剑客会去押镖？王爷，您也说我是天下第一剑客，自然不会恃强凌弱去打家劫舍。不过押镖也是凭本事吃饭。王爷，您不必笑话。卓不凡，你是着实不凡呐。去账房拿银子吧。那就多谢王爷了。在下告退。一个不入流的东西，自己的事情没有做好，竟敢坐地起价，让他做点事，死点人又怎么了？怕死就别出来混江湖啊！王爷息怒。你去叫江恨速来见我。是。等一下。你悄悄地把于焕杰叫出来一趟。明白。
王爷，我把于焕杰带来了。草民于焕杰叩见王爷。你觉得寻找净坛秘藏，卓不凡有几分把握呀？回王爷，小人觉得应该有6、7分。即使有6、7分，那为什么卓不凡在我面前说此事好像艰难无比一般呢？以你之见，卓不凡本人对秘藏有多大兴趣啊？卓不凡他其实很想找到宝藏。原为何故啊？回禀王爷，他卓不凡就是个武痴。这传说净坛秘藏里还藏有少林的武学典籍，这是卓不凡梦寐以求的东西。哦，如此说来，他也可以和内务府携手。不敢，不敢，万万不敢！王爷放心，万万不敢。你是不敢，卓不凡未必不敢。假如让你去找，你能有几分把握？回禀王爷，小人如果去的话，应该也有6、7分。你起来吧。谢王爷。若是让你做荣天陵掌门，你愿意不愿意？小人不敢造次。我们换个提问：若是荣天陵掌门之位和3000两黄金让你选，你选哪个呀？回禀王爷，我们荣天岭已经落魄多年了，我们一直都是在过朝不保夕、颠沛流离的日子，哪怕日后重建一个总坛，想必这个日子也不会太好过，所以倒不如有一点钱，活得能舒服一些。你倒是说实话。坐下说话。谢王爷赏赐。知不知道有句话，大人务求利，小人务求名？小人书读得少。大人物掌握资源，容易获利，有了利，可以用钱去买名声。小人物之所以求名，是因为处在劣势，无利可图，只能积累名声，慢慢的用名声去换钱。王爷，醍醐灌顶。荣天岭掌门就是个名，天下第一剑派也只不过是个名。你不选名，选要钱，倒是明白人的选择。大人物的做派啊！小人哪敢称是大人物啊！从今天起，你要直接和我联络，卓不凡所有的行踪做法，都要跟我详细的禀赋。是，谨遵齐亲王之令。那是300两，赏你的。若找到了净坛秘藏，赐你3000两黄金。再赐3品武官参将一职。无论天下哪个门派的掌门，依照律例见了官都得跪，何况是3品大员。于焕杰，只要你对我尽忠，我就会让你名利双收。谢王爷赏赐，谢王爷信任，谢王爷给机会。焕杰肝脑涂地，誓死效忠王爷。
师兄啊，你这是？不凡啊，我这可都是为了大家呀。你看看你，你再看看你，哎，看看你们自己，就这么一走出去，啊，这衣服、这头发，谁看都知道是灵犀的。我知道，大家心底都有傲气，啊，都不愿意穿满人的衣服，留满人的头。我也不愿意呀。可是咱们四处打听消息，总得有人不容易被发现吧？我也是犹豫了半天，犹豫了好些天了，痛下决心，我来做这个小丑，我剃头，我换衣服。哎，以后再有需要打听消息、需要见面的事情，我去做，省得被人发现，不是吗？大师兄真的是为了剑派费尽心思呀。那我要不也不要？不要。我这么做呢，也是不想让大家蒙羞。那就多谢大师兄一番苦心。哎，等我们干成了大事，哎，啊，我这个头我肯定不能留啊。这是你家？是啊，我也12年没回来过。那个府带你不薄啊，这么好的庭院。朝廷鹰犬嘛，待遇肯定不差。我就住这屋，你屋能够直接看到我这儿。你要是不满意的话，我也可以把你锁在我屋窗户下边。我哪有不满意？多谢大人没把我送进刑部大牢。你不必谢我，我为什么没把你关起来，你明白；为什么让你住在这儿，你也明白。所以该怎么做，不用我多说了吧？我又逃不掉，被别人抓了只会更惨。所以呢，我就老老实实待在这儿就好了。穆青大人，什么时候聊聊？到了饭点会有人来给你送饭，缺什么直接跟下人说就行了。这里是顺天府，你要是想聊的话，我带你去内衙刑房聊，那里工具齐全，聊一次换一种刑罚，一次一结，省得欠着。找了上100年，就凭半张图，怎么可能找得到呢？菩提封印里什么也没有，据说藏宝图早就被毁了。菩提传人也不可能这么傻呀。当然不傻。你发现什么没有啊？尚未有所发现。不可能毫无头绪吧？这个暗格的做工比较特殊，我打算从它的出处去查。谭仙的那个保镖怎么处置了？暂且扣押在我身边。按理是要送去刑部，但我怕他还知道更多，而且万一后面能派上用场。只要能为你所用，别的就不用管了。是。大人，您看，戒律院这一端有根流处，另一端是断面。而菩提院这一根一端也是根流处，一端断面。你说这个木头它是一头一尾，那这么说净坛密藏的封印还不止2份啊。这是沉水章，产自于福建，虽然不珍贵，但也并不多见。如果要凑齐一整根的话，估计还要1到2段才行。Lucky 帽 ，Lucky 是我的英文名，您不记得了？运气好，福星高照啊！帽，不是帽子的帽，这也是英文。杂货铺嘛，
我知道。哦，对对对，您看我这脑子，格格您可是留洋回来的，所以说咱们聊天就是省事儿，没有语言障碍。咱们这个店的中文名啊叫汉灿汇，星光璀璨，浩瀚无垠，意思就是说咱们这个店里的东西啊又多又好。在京城开一家高端珍品店，是我多年的夙愿，我一定会将汉灿汇做得风生水起。谢谢格格，今天的货还是老样子，您先随便挑，您挑好了，别人才能继续看。以后咱们可就方便了，店就开在前门，您要是想过去看看，您就请一步；您要是不愿意、懒得动，我就送过来给您挑。这个不用我多说了，您懂的。干嘛送我东西啊？我这不是这2天就要开业了吗？这开业不得请朋友来捧捧场吗？这捧场还能有谁比得过格格您有面子？格格，您要是不来，拉给我伤心欲绝呀。请见。我公务繁忙。哎，哥，我这店离你那多近，你只要拔个腿走到自家门口就行了，一点都不耽误事儿。我就是要个面子，红包也不用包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这个是小弟给您的，大哥给小弟面子，小弟表示感谢。这个是劳烦庆典当天您给小弟我的，您只要抬手递给我就行。礼物也不用麻烦，我已经买齐了，绝对有里有面，绝对拿得出手。到时候您直接抬手递给我就行。连题字的帖子我已经找人写好了，还是找名家写的。啊，如果落款大内高手你觉得有辱斯文的话，我马上叫他们重新写一个送过来。我告诉你啊，别把我的名字写上去。咱可不是一般的交情，而且这次庆典好多王公贵族的夫人太太都应邀出席的，好多有头有脸的人物也都是要来的。那更不缺我一个。缺，那些都是客户，你是我兄弟呀。而且我的客户也都是有头有脸的，敦王爷家的几个侧福晋，中书大人的夫人和岳母，齐王爷家的乌兰山格格都来。穆青兄，你要是不来，那我真肝肠寸断了。兄弟，亲兄弟，咱们这个中西合璧珍品店东西那是相当的到位，我的眼力你是见识过的，能被我收来的东西那是件件能传家，个个能传世啊！哎，穆青兄，如果你有什么好玩意儿想卖点高价的话，一定找我，都是兄弟，佣金肯定给你打个大折。我还真有一件宝贝，你先给我估个价。好啊，拿来看看。看看，沉水章，木头是福建的，福建出木雕，但没什么好木头。沉水章算不上什么大陆货，但是跟真品也沾不上边儿。工还不错嘛，撑死了20两。哎，不对，看截面，这玩意儿是成套的。如果只有这么一个当单品卖的话，15两顶天了。眼力倒是不错，不仅能一眼看出材质，还知道是成套。大哥，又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犯得着藏着掖着的吗？还不一次拿出来？干脆点行吗？都拿出来吧，我看全了，我好给你估个准价啊。我就只有这2件。那这价，我给你出个价吧，1000两。大哥，最近是很缺钱吗？穷疯了。只要你能查出这道东西一共有几件，并且查出它的出处，我就给你1000两。那这钱我得挣啊，这得挣啊！穆青兄，你让我把东西带回去好好研究研究，1日啊不，半日之内，我肯定摸个水落石出。念昔日情深意意，才敢提笔诉别离。悲情中暂寄于隔壁，回忆挪去你为妻，思乡时而再别离。回当初许你约定
全都实行。未曾想舍身取义，更未曾想舍你，却是要用这此生换天地生平。我绝非两情博弈，奈何不能为继？珍藏你与我，仍不枉改天换地。要知生以我所欲难圆，义以我所欲难圆。此生无怨无悔见轩辕。要知此爱此情难相守，荼蘼花开上枝头，春水送孤舟，对月夜窗游。要知生以我所欲难圆，义以我所欲难圆。此生无怨无悔见轩辕。要知此爱此情难相守，荼蘼花开上枝头，春水送孤舟，对月夜窗游。春水送孤舟，对月夜窗游。